老板们，你是否经常在生意中遇到这些问题？资金周转不过来，财务压力山大，市场竞争激烈，总是接不到生意，员工招聘困难，留不住人。这与你的财位风水有关，因为气场不聚，公司的风水布局需要调整。想要扭转趋势，吸引财运和机会，你需要找出风水上的关键问题，并做出精准的调整。看看你是否犯了这3个风水的失误。第一，公司大门受到杀气的影响。公司大门是收财非常重要的位置，也是机会客人进入公司的地方。如果大门受到了杀气的影响，比如绞煞、狭窄的入口，导致财气无法累积，机会流逝，公司里的人会遇到很多问题，老板以及员工都无法正确的思考，时常做错决定，导致客户和订单容易流失。第二，财位堆放杂物。在风水学中，财位是掌管公司财气的关键位置，尤其是在老板或者重要管理层的财位，如果堆满了杂物，也意味着财气受到了障碍，难以流通，现金流会出现问题，难以拿到订单。第三，老板的办公桌受到杀气的影响。老板的办公桌受到门冲，在座位上面有横梁，凌乱的办公桌，或者是刚好落在办公室的杀位，比如口舌位或者是破财位，这些格局都会导致老板受到杀气的影响，从而时常做错决定，也会时常引起口舌、官司或者是破财。其次，如果你懂得风水的话，有时候只要你稍微的做出一些调整，比如在对的位置放流水引动财位，老板位置摆在对的位置和对的摆位，就可以大大提升你的生意。我是为你提供风水知识的永维，让你的生活越来越顺，越来越好。我将根据你公司的实际情况，结合八宅风水和飞星风水原理，为你量身定制解决方案，助你扭转运势，让你的生意步步高升。现前20位询问者，我将提供免费线上咨询，立刻联系我，让好运不再等待。